它是国家2级保护废物。它吃个刺身，嘴里会爆珍珠。它有着天山童姥一样的辫子，也有着满清鳌拜一般的胡子。它就是猞猁，是猫亚科的中型猛兽。虽然体型是家猫的3、4倍，但形体再大也是猫。累了就会伸懒腰，冷了可以暖暖脚，困了还能求抱抱。这可爱的猞猁英俊又潇洒，但它的叫声却像一只升级版的乌鸦。短尾、大脚、大长腿，擅长攀爬，还会睡。一条迷你小尾巴，末端黑色小毛发，摇曳的时候可爱到爆炸。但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是屎拉到一半突然便秘了。虽然尾巴短，行动力却完全不受影响。猞猁一跳3米高，轻轻一跃7米远。只是有时哭的也会很伤感。他们号称自然界的猎狼高手，因为猞猁幼崽没有自保能力，容易遭到狼群的捕杀，秉着先下手为强，后下手为降的原则。如果见到狼或见到长得像狼的，尤其是幼崽，他都不会放过。就这样一只敢爱敢恨的小猞猁，你想撸吗？